你可以生我的气，但是你不能不唱。我已经决定了，师父，您一直压制我，一直霸着学校里。学校里不是您一个人的，我跟您一样，是30年才出一个的情侣。 你是怕我现在就超过你，所以一直压制我。人各有志，既然如此，你我师徒的缘分就到此为止吧。 海军，爸，哎呦，真是你，多久没见了！爸，您也来钓鱼啊？啊，哎，这好钓吗？好钓，打好窝就行。您看，这都钓上来的。哇，那么大了！我跟你说，我前段时间在那个上边钓，不好钓。来，杆，您弄出来，你也钓，哎。 爸，看您下竿的感觉，比我专业多了，向您学习学习。退休没事干了，净钓鱼了。海军，哎，单身父亲不容易吧？一开始挺不适应的，后来也就习惯了。 看着女儿一天天的长大，是不是很有成就感？还别说，真是，不管一个人在外头多苦多累，只要想到她的笑容啊，看到她的笑容，就觉得，哎呀，所有的疲惫都没有了，浑身都是劲儿。哎呀，那个人啊，只有当了父亲以后。 才能知道这个可怜天下父母亲的含义。哟，哎呀，这么快就上瘾。是啊，可怜天下父母心。有的时候吧，这孩子也闹腾，我也心烦。可一想着他给我带来的快乐，真觉得什么都不是事儿了。 你说，这个人啊，有时候就是惯了啊。这个孩子不听话的时候呢，盼着他长大；这个孩子要是听话了呢，哎，又怕他长大。还真是这样的。我对胖丫呢也没什么要求，只要平平安安、健健康康的就好。哎，对，平安最重要。 只不过我们家那丫头吧，不爱学习，就爱吃，哎呦，那吃的东西可多了。哎，但是要记住啊，你要让她多锻炼，啊，爱运动，运动对孩子的成长发育是最好的。是是是，还好，不像我那么胖，只是不胖。谁能告诉我，是我。
么还没擦完呀？我擦的认真，你看，都反光了。都反光了就不用擦了。月平，碧云要求的高，我还要再擦一遍。碧云对白碗筷也有他的要求。哦，是啊。什么要求呀？父母上下对坐，儿女左右对坐。真棒，擦吧。哎，江林回来了是吗？爸妈。哎呦，我儿回来了。妈。哎，冰冰。哎呀，爸！哎呀，这大门也是你开回来的，他们都是你的下属，你快进屋跟妈说说你现在是什么领导了。别！冰冰，这车是你的，算是吧。不是你一个月挣多少钱，买这么贵的车？江城市的市长都坐不起这么贵的车呀。孩子在外面闯了这么多年，你个井底之蛙，没见过这么贵的车就别乱比较。进屋。哎呀，我就是想问一下他的，不，你挣这个钱是怎么挣的啊？这是公司给我配的车。他老糊涂了。我才不糊涂呢，我好着呢。他是谁？李斌。我是谁？李斌，你再接着装啊你。我儿回去了，你看这盖了个房子，盖了个房子，快进来。那房子还是我盖的呢。哎呦，妈都糊涂了，因为这有个电视机，你快坐，快坐，快坐，我儿。坐。哎呀，坐。李斌啊，坐，妈。嗯，好好。我问你，你们是什么公司给你配的那么好的车？啊，我们到了这个深圳以后，我是进入了一个建筑公司。然后在深圳盖了很多房子。哦，你看这个深圳我没去过，但是这些年我一直关注着深圳很多的报道，改革开放好啊，很多的这个资金啊，还有好的经验都流到了这个深圳，但是同时也有很多坏的东西，比如说这个各种诈骗、经济犯罪等等啊，人们啊为了金钱的诱惑啊，都迷失了自己的方向，挣得了第一桶金。我的意思是，就是啊，你不能走错了路，要不就回不了头了，对吧？哎呀，这孩子刚回来，你就什么经济犯罪啊、违法呀、走错路啊、回不了头啊，你刚清醒就说这种话，你还是糊涂着吧。我怎么了？你才糊涂呢！你刚才进门还问那个房子，咱家盖了栋房子，这个房子就是李斌盖的，他搬的砖还咔咔咔，那时候。好吧，好，对，我教你的，对吧？那时候。我知道你也是害怕我走错路，但是妈爸请你们放心，我们这个公司是个建筑公司，也算是赶上了一个发展的好时机。深圳速度你应该听说过吧？我知道深圳速度啊，我们就是跟深圳一起发展壮大起来的，然后我现在是个经理，所以公司就给我配了辆车。你们放心了，给你解释清楚了吧。你跟我要进屋去说一下，这个你这些年在深圳啊，都碰到什么新奇的事儿、啊？好，真是太烦了。江天淮，我儿刚回来，你就要把他拉到屋里去逼着我，你是不是又犯病啊你？我犯什么病了我？我爸犯什么病了？他有老年痴呆，他一直把我叫月平。你不是装病吗？你再接着装啊！你儿回来你就不装了。也不知道怎么，怎么突然就好了，我没病了，清醒的很。你想装就装，反正我已经把你当孩子了，你们都是我的孩子。我们就是孩子啊，我也是你的孩子，行了吧？怎么三十刚出头都有白头发了？这儿有一根白头发。没事，拔了还会长。拔了，你还长得这么帅，你说白头发不好。
意。嗯，好了，可以了。这现在就能用了。嗯。这电话费贵吗？不贵，一分钟六毛。那挺贵的。我儿这么多年在外面闯荡，也吃了不少的苦吧？还行吧。那边生活节奏快，时间就是金钱，待久了习惯。那也不能光为了赚钱就把身体给累垮了。你们赶上了一个好的时代，但也面临更多的考验。妈，哎，你有没有想过换一套楼房？你妈在这住着也挺踏实的，这进进出出的街坊邻居的，有人情味儿。我儿，你的心意妈领了。你还是一个人吗？单着呢。你应该找个人了。哎，没事，先不提这个了。嗯。妈。嗯。我在深圳那边安顿的也差不多了，这次你们跟我去那边住几天。到时候再说吧。你到你爸那儿去，给他的礼物带了吗？给他带了几个手机。哎，你买了多少个手机回来？就几个。哎，你钱别乱花。哎，你给他挑个大个的，他心眼小。现在这种东西越小越贵。哦，越小越贵。但他肯定喜欢大的，大的有派头，能显摆。你就给他挑个大个的。他跟钱多多过得挺好的，他的那个女儿也学京剧的了，条件一般，因为我说了实话，他追着跟我吵。哎呦，这电话真是响了。哦，这是哦，嗯，这个哪个？这个绿色的。这谁打电话？喂？喂？你在哪儿呢？我在卧室呢。哎呀，你有毛病啊！在家里打电话，一分钟六毛钱呢。哎，我试试这个信号好不好？你听得清楚吗？清楚，挂了。这个，红色就挂了。哎，这个东西好啊，又精致又轻巧的，还方便。好。你爸高兴的。不好意思啊，久等了。请客吃饭你也不早点到。啊，今天不算，以后呢每天都早到。你不回口岸了？我决定要留在江城，现在是时候去实现我开汽修店的理想了。我跟你说啊，汽车装饰是以后的趋势。嗯，欢迎回来，看到你这么生龙活虎的，真为你高兴。老爷回来了。嗨，你怎么提前回来了？说好的两场演出，就因为一个摇滚乐队加演一场。四个人的演出取消了40个人的演出。是有些过分。哎，你也消消气儿，气坏了身体自己难受。不是没有观众看戏，是戏曲没有舞台给观众看。哎，要不你自己成立一个京剧团，咱们国内演完了去国外去演，先去亚洲，日本、韩国、新加坡演完了呢，咱们去欧洲。欧洲演完了呢？欧洲演完了，咱们去非洲演给非洲兄弟们听。非洲演完了呢？那就唱给撒哈拉的骆驼听。老爷，我想骑骆驼。嗨，骑骆驼多没意思，你要学学你姥姥啊，唱戏给骆驼听。哈，你还没完了。
黄涛。哎，刘老师。刘老师，你们也在等侯团啊？是啊。是啊，他去厅里开会了。刘老师，您听说了吗？咱们团有可能要拆迁，这是真的吗？刚才华一之也这么问我，我听秦红梅说，文艺单位要体制改革，裁员肯定是会的，但我们是市京剧团。希望没事吧？之前工厂倒闭，工人下岗，我还同情别人呢，觉得下岗这事儿跟自己没关系。这眼瞅着自己也要下岗，要真被裁了，我干什么去啊？以前也就挣得少，但是在别人眼里那也是挺风光的演员。我文化不高，要真被裁了，我连工作都找不着。你问侯团了吗？他也不确定，上层没找他谈话。没找他谈话，是不是就有可能不裁员呀？他去厅里开会，我们在这儿等着，也就是想等消息呢。哎，刘老师，您可是咱团的一面大旗，要不您去厅里跟领导谈谈，一定要保住咱们团啊。对啊，刘老师，您试试，您去说说。我都一快退休的人，也是人微言轻。如果正在考虑去留问题的话，您的话也许有用。对呀，也许有用呢。那我去厅里问问，看看什么情况吧。谢谢您。谢谢您，刘老师。既然厅里已经决定了，下岗是早晚的事。几十年的团，说裁员就裁员。你不也去厅里争取过了吗？我去厅里跟领导谈话，心头紧的喘不过气儿，还怎么开得了口？竹篮打水。你们京剧团辉煌过，面对困难也坚持过，你们对得起观众，也对得起自己。再好的戏也有落幕的时候。一想到在台上演了几十年家人的同事们就这么散了，心里真的是太难受了。王导，别练了，过来跟我们聊会儿天儿。过几天剧场没了，我们也没地儿排剧目了。我还是给你们讲讲这两天我熬夜看的雅七吧，那剧情啊简直是太伤感了。那你还是别讲了，你想让我们也没完没了的哭啊？哎，放着好好的《红楼梦》《水浒传》你不看，看什么港台剧？是不是刘老师？我也在看《天龙八部》啊。啊？也就是你不爱看，我们呀，是民族的。和古典的以及时尚的，我们一起追。一个是阆苑仙葩，一个是美玉无瑕。若说美丽奇缘，今生偏有玉镯搭。看来刘老师也被你们感染了。宝钗认为纺机针指是你我本事，称香菱学诗是得龙棒术，可香菱呢就是学得入冷魔，写的诗也轻巧有趣，写诗学戏不都得有破有立吗？梅先生借鉴河北梆子创出了南梆子，程先生不也受到了好莱坞电影音乐的启发？戏曲艺术有容有韵，固风自守有害无益。说得太好了。哎，好好珍惜这几天吧，再过几天剧团就拆了。刘老师是角儿，去北京也是角儿，一枝花你也不用担心升级，你可以演反串，去夜总会走角儿。
你可以赚大把的钱。哎，就是我们这些糙老爷们儿，免费给人唱戏，人都不愿意看。唱戏没人要，可以去拍武打片啊。我们一身的功夫，拍戏都不用替身了。是啊，也是哈。来，来一个。对，来一段吧，来一段。好。王导，你喊开始。好，拍武侠片喽！来，开始。好。小张家里临时有事儿，让他提前回去了。哦。哎，潘丫呢？我在家学习呢。还没问过你呢，潘丫学习怎么样？哎呀，别提了，我都不敢去家长会。哎呀，可能是我太蠢了。他呢，就爱吃，不爱学习。别这么说孩子，潘丫才多大呀？没妈的孩子最可怜了。你抽空你就可以辅导辅导他嘛。我高中都没毕业，初中也是混过来的。你是不知道现在的小学课本啊，我一看里面的题我就发懵，我怎么辅导他？也是，现在小孩学的是越来越玄乎了。我之前就听杨说过一次，说他们那个数学不叫数学，叫什么奥林匹克，都赶上运动会了。你还别说，我也给胖丫报了，就去了一天就发烧了。发烧了？我姑啊，就是看其他同学都比她聪明，这心里就上火，这一上火呢，不就发烧了吗？嗯，那后来呢？后来就算了呗，就不去了。我后来想通了。以后啊，不管什么读重点高中、考大学，我都不管了。来，抬个脚。那你也不能太由着孩子啊，这该管的时候还是得管。我呢，就希望他健健康康的，我就谢天谢地了。哎呀。嗯，我都送完了，你赶紧回去。我送你吧。蒋森啊，咱这次回村里带多少本书啊？我就没想着能卖出去几本，少拿几本。我就没指望能卖出去。嗯。我的意思是说，我免费送给乡亲父老，还可以炫耀一下我现在也是作家的老婆。哎，你不是说您这书里还有卖保险的内容吗？嗯，那咱们带50本吧，送给他们，顺带可以宣传一下我的保险。你把那页给我折起来，你别忘了。哎，你自己不看一遍吗？嗯，我让你读给我听。这小说呢是要自己看的，只有认真看了才能评判小说的好坏，知道吗？好吧，那我去辅导女儿作业了，好好看啊。嗯。Thank you.
首先，我跟大家说声对不起。说出这声对不起，我心里头也不是滋味儿。我们在市场经济下，没能走出我们的寒冬。虽说京剧是国粹，可是国家也养不了这么多京剧团。省里面只保留了省京剧团，其他的市县级文艺团体要全部脱离体制。如果有企业能够接手的，那就纳入企业的运行和管理；如果没有企业和个人能够接手的，大家先安静一下。我宣布一下相关的事宜：艺龄满25年的，可以直接选择退休；女演员50岁、男演员55岁的，可以提前办理退休。如果不够条件的，能够找到接收单位的，赶紧去找；如果找不到接收单位的，团里面也会给相应的下岗安置费。但是大家伙也别光等着了。从今天起，大家就自谋生路吧。哎，团长，团长，团长，糟了，别走了，我们怎么办？我们这么多人怎么办呀？我退休了，我工资上哪去领？我就差两年。团长，你最终得有个说法，跟我们大家有个交代。就是，以前啊，没觉着这个团有多好，现在没了吧，心里真的是挺不是滋味的，就像失去了亲人一样，扎心的难受。真是像做了一场梦一样。你们是角儿，我们是跑龙套的。现在啊，我们就是跑龙套都是件幸运享受的事儿。没有你们拖着，再好的角也是一朵没有叶儿的花。碧云啊，我们都要感谢你啊。是啊，我们大家都应该感谢你，是你让我们也耀眼过。红云，红霞，我要谢谢你。那以后我就可以经常陪你了。你就忙你的，年轻人就应该好好忙自己的事业。妈，还得多谢您当时的鼓励，才让我有了能走出这一步的勇气。那都是你自己的决定，妈就支持你就行了。机会都是给有准备的人的。妈，看看想吃点什么。哎，你刚才不是说，有话要跟妈说吗？哦，那个。京剧院要拆了，项目是我们这边刚拿下来的。那个老剧场也要拆吗？也要拆。我是这边的负责人，所以思前想后，还是得亲口跟您说一下。嗯。妈，对不起。哎。这谁也挡不住时代的步伐，老剧场太老了，那地板好多年都没有换了，那右侧耳幕边
有几块地板磨损得很厉害，不小心都会被绊倒的。舞台中间有一大片都是凹下去的，要修都得重新做，龙骨也要换。我们点餐吧。吃。你来点，我儿。嗯。吃这个吧。吃啥都行。嗯。嗯。现实吧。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以后我可能用我一辈子给你家人也打工。说什么呢？该干嘛干嘛去啊！继续做你的摇滚，做你的音乐。挣了钱还我，没挣钱的话，当我投资你了。小子，怎么了？情绪不太高啊？哎，老师给我报了中介生培养美艺术大赛。好事儿啊。可是我什么都不会。老师给我报，是因为您是我姥爷呀。哦，好，放心吧，姥爷教你。哎呀，最近啊，你姥姥这个情绪不大好。要不咱们就让他一起做。好啊。哎，要是他不答应呢？那我就硬拉着老做。好。哎，千万别说是我教他的啊。我懂。爸，我们。打算复婚了。做继母不是那么容易的，你可想好了啊？我想好了。他女儿再混，能混过我小时候吗？你们就放心吧。海君，你以后要好好珍惜他。妈，我记下了。以后我不会让江梅受半点委屈的，我后半辈子都会疼她、爱她。失而复得更应该珍惜。祝你们幸福。谢谢爸。说到做到，公子。哎，那你们。办不办？办，一定得办。爸，就在我的小吃店吧，咱们一家人热闹下就行了。行。下去休息一下啊！哎。哎呀，大妹子。可以弄的。哎呦，来了！来了，姐夫、妹夫，随便看，随便看。可以呀、啊，这房子啊，这么新，这装修不错，还可以啊。嗯。哎呀，我的个乖乖，你
这么大，都快赶上那电影院了。还行哈。你这一家两店，日子肥得流油哈。我呀就没这个福气了，你哥呀就不是挣钱的命。瞧你算的，你能挣不就行了？也是，我现在那保险卖的可好了。我跟你们说啊，像咱们这种非正式员工，就得买点医疗和养老保险。也知道了，听你说的耳朵都快起茧子了。这事儿啊，回头我和婉君再商量商量，知道就好。哎，姐，我感觉啊，这儿再摆个大的结婚照就更好了。哎，是，我没想到呢。就是跑了几个地方都不太满意，想着吧，结婚以后去趟上海，然后拍张好的，就快点挂起来。干嘛花这冤枉钱呀？哎，我跟你们说，我认识一个影楼老板，他是我客户，我介绍你们去，保准打五折，拍的可好了。上个月啊，我跟你哥就去拍了一组，你都不知道，把你哥那木头疙瘩都拍成电影明星了。你是，哎，就跟这个差不多。把我也拍得可瘦可美了。行，那回头你就去看看。对，你去看看。可不嘛，一定得去啊！哎，幸好他们现在啊都流行这种姿势，就这样，就这样，搭在老公的肩上，含情脉脉地看着他，这叫情人眼里出西施。还有这个，你们看，你猜这是啥？这叫回眸一笑。百媚生，你这样回眸，再来一点哈喇子，那就叫做飞流直下三千尺，讨厌。哎，胖丫呢？屋里呢。胖丫，胖丫，进去看看啊。胖丫，怎么回事啊？这就是胖丫吧？嗯，这也不胖呀。减肥了吗？来叫小姨。叫小姨有红包吗？有。来，这个呀是小姨跟小姨夫给胖丫的红包，祝你好好学习，天天向上。谢谢小姨。这被奶奶惯坏了，这。没事啊。我是你大舅妈，大舅妈的红包呢，只给听话和学习好的孩子。你是听话和学习好的孩子吗？拿着，害羞这孩子。谢谢大舅妈，谢谢大舅妈，哎，真乖。胖丫，这是我的。谢谢妈。叫什么？谢谢妈都不跟你说好了吗？她才不是我妈呢，我才不叫。没事儿，今天不想叫就不叫了。今天不想叫，明天不想叫，以后也不想叫，还给你婆婆妈。没事啊，怎么回事啊？他才不是我妈呢，我才不要叫。哎，谢谢。哎，谢谢，里边请，里边请。姑姨嫂子，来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来，哟，祝二位白头偕老，百年好合。谢谢小舅子。说在酒店办，非不同意，非在这儿办。哎呀，这不是自己的地儿吗？还能天天洗洗，挺好的。你是春日星光，轻轻牵动我每次心跳。你是夏日微风，阵阵听到我每